大家好，我是胶东小王，今天过来修一个保鲜柜。这个保鲜柜啊，就是正常放饮料和啤酒用的。用户说这个保鲜柜不制冷了，过来检查以后啊，压缩机正常运转，就是声音有点大，高压管一点也不热。像这种情况，不是堵了就是漏了，所以咱们把冰箱的电呢拔掉。放置一会儿，然后用钳子把供气管加开。加开以后啊，有往里吸气的感觉，而且吸力特别大。这种情况堵的可能比较大，所以咱们用钳子把毛细管和过滤器的连接处掐开。掐开以后啊，有大量的白色制冷剂喷出，这说明啊系统堵塞了，制冷剂不循环，全堵在过滤器中。所以啊，压缩机工作的声音特别大。因为制冷剂不循环，所以高压的压力特别高，全堵在过滤器，造成压缩机噪音大。像这种情况是比较好修的。制冷剂放干净以后啊，咱们用气焊把供气口和过滤器全部焊下来，然后在供气口啊焊接一个单向阀，用压缩机泵连接到单向阀上，往系统里打压。这样打压的目的啊，是为了清洗系统。压缩机泵通上电以后啊，现在正在往系统打气。大家可以看到啊，从高压管出来的全是油啊，一滴一滴往下滴。这些油就是压缩机排出来的油。因为不制冷了，用户也不知道，一直插着电。这个时候啊，压缩机容易高温，高温以后啊，压缩机油就挥发掉，排到系统中。这样把高压管排一会儿，然后再用手堵住高压管，让气体从毛细管出来。如果毛细管中有油和杂质啊，这种方法就可以全部排干净。用手按住高压管，大约排个1-2分钟就可以了。系统干净以后啊，咱们重新安装一个过滤器，把两头给它焊接好，然后就可以抽真空了。抽了10几分钟以后啊，大家可以看到压力表已经变成负压了。这个时候基本上可以加氟了。这个保鲜柜用的制冷剂是2600A 的，我经常用的制冷剂啊就是这种大罐的，相比于小罐的制冷剂纯度比较高，而且价钱相对来说会更低一些。抽完真空以后，咱们开始加注制冷剂。先往系统中加一些气态的制冷剂，然后再插上电，让压缩机开始工作。工作一会儿以后啊，大家可以看到保鲜柜的回气管已经有水珠产生了，而回气管的工作压力啊，在0个压左右。正常600A 的工作压力啊，基本在负压，因为这个制冷剂刚加上，运转一会儿啊，等到里边温度降下来以后，回气压力还会有所下降。现在工作了大约半个小时左右，冷凝器特别热，回气管结水珠，这说明保鲜柜现在工作一切正常。这样这个保鲜柜啊就修好了。修好以后，把加氟管拿下来，然后把单向阀的防尘帽拧上就可以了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请点赞、关注、转发，咱们下期再见。